情绪勒索不等于深情，爱从来不是控制。雨柔和俊泽交往2年，身边的人都羡慕他们的感情。俊泽总是很深情地对雨柔说，如果你真的爱我，就不要跟其他男生多讲话。我这么在乎你，你怎么可以不回我讯息？要不是你惹我生气，我怎么会对你大吼？起初，雨柔觉得这是一种被需要的证明，好像自己是俊泽世界的中心。可是慢慢的，她发现自己开始小心翼翼，不敢跟同事多说2句，不敢表达不同意见，甚至常常为了避免冲突，选择否认自己的感受。有一天，雨柔在深夜默默流泪，她心里冒出一个刺痛的疑问，他是真的爱我，还是只想控制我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主题。情绪勒索不等于深情，因为真正的爱从来不是控制。爱情的假象，浓烈的情绪不等于深刻的爱。很多人分不清楚深情和控制的界限。在影视剧里，我们经常看到这样的情节，男主角愤怒地对女主角吼，你只能是我的，然后下一幕女主角就感动落泪，觉得自己被深爱。这种情节美化了占有和操控，好像一个人越强烈地限制你，就代表他越爱你。但现实呢？当一个人开始要求你放弃朋友，只为了证明爱，那是一种占有。当一个人用要不是你，我不会这样来推卸责任，那是一种操控。当一个人动不动就威胁，如果你走，我就活不下去，那是一种绑架。这些都不是爱，而是以爱之名的控制。我们来看看一个很常见的场景，袁凯和女友交往后，要求他开启手机定位，理由是我只是想安心。一开始女友觉得这没什么，毕竟透明好像等于诚实。可是没多久，袁凯开始随时检查他的位置，如果看到他在咖啡厅，就会质问跟谁，为什么要去。这样的爱情，最后女友觉得自己仿佛被电子手铐锁住，失去了最基本的自由。社群时代，这种科技式控制越来越普遍，有人要求伴侣随时回讯息，有人强迫对方公开恋情，有人甚至会翻看聊天记录。这些行为往往披着我太在乎你的外衣，实际上却是一种情绪勒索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那么多人会把控制当成深情？原因有3：一、文化影响，许多偶像剧、小说，甚至歌词都在歌颂为你疯狂，没有你活不下去的爱情模式。久而久之，我们潜意识里以为黏人、霸道才叫深爱。2、不安全感，当一个人缺乏安全感，他会用控制来确保关系，但这种控制不会增加爱，反而只会让爱变得脆弱。3、对爱的误解，有些人从小没有学会健康的关系模式，以为牺牲自己、操纵对方就是爱，却不知道那只是扭曲的依赖。情绪勒索的典型话术，让我们来拆解一下那些以爱之名的勒索。如果你真的爱我，就会……这是一种条件式爱，把爱变成了交易。我为了你放弃了一切，你还要怎样？这是利用罪恶感操纵对方。要是你离开我，我就活不下去。这是情感绑架，把责任推给对方。我这么做都是因为爱你，这是合理化伤害，让对方无法反驳。当你发现自己经常听到这些话，请停下来想一想，这真的是爱吗？
现实的反击，爱是自由，不是枷锁。真正的爱是给彼此自由，而不是剥夺自由。想象一下两种不同的场景，控制型爱情，你周末只能陪我，不准跟朋友出去，这样的爱情让人窒息，让人失去自我。健康型爱情，周末你去聚会吧，我也刚好想处理点事情，晚上我们一起吃晚餐，分享今天的趣事。这样的爱情既有连结，也有空间。真正的灵魂伴侣，不是把对方锁在自己身边，而是能安心的放手，因为彼此信任。那么，我们要怎么分辨深情和控制呢？一，深情是给予，控制是索取。深情的人会希望你更快乐，控制的人只希望你按照他的期待去活。二，深情是共鸣，控制是压迫。深情的人愿意倾听和理解，控制的人只会命令和要求。三，深情是选择，控制是威胁。深情让你自愿留下，控制让你害怕离开。有个网络故事流传很广，一个女孩问奶奶，外公是不是很爱你？因为他从来不离开你。奶奶笑着回答，他爱我，不是因为他一直抓着我，而是因为他让我自由，却依然选择和我在一起。这就是爱和控制最大的差别。爱是成全，不是吞没；爱是尊重，不是操控。当你发现自己被深情包装的控制窒息时，请记得，那不是爱，而是囚禁。结语：真正的灵魂伴侣，爱情里最可怕的不是吵架，而是误把控制当作深情，因为那会让人渐渐失去自我，最后连爱本身都枯萎。情绪勒索不等于深情，爱从来不是控制。真正的灵魂伴侣，不是那个时刻监控你、操纵你的人，而是那个即使放你自由，仍然选择和你一起走下去的人。